各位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新闻频道。今天的新闻报道以下的内容：不能冰箱保存的4类食物，适得其反。很多人做错，现在知道还不晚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冰箱给我们带来了极大的便利之处。随着冰箱的问世，我们不难发现，现在的人对冰箱产生了依赖感。因为冰箱能够让你在炎炎夏日喝上冰镇饮料和吃上冰镇水果，而且冰箱还有一个让人津津乐道的功能，那就是保鲜食物。保鲜层可以短期保存食物，冷冻层则可以长期保存食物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冰箱就相当于保险箱，食物往里面一放，保存无忧。不过很多人并不知道的是，冰箱固然是保存食物很好的场所，但是并不是所有食物都适合放进冰箱保存。我们都知道，冰箱里本来就是一个比较复杂的环境，各种食物混在一起，为滋生细菌创造了极好的条件。冰箱中常见的细菌有沙门氏菌、致褐菌等细菌，如果食物滋生细菌，食用过后会对身体造成不同程度的损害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并不是所有食物都能放在冰箱保存，因为那样会坏得更快。十人九错，现在知道还不算太晚。4类不能放冰箱保存的食物：果实、根茎蔬菜类。关于蔬菜放冰箱储存，很多人存在不同程度的误区。大多数的蔬菜是可以放在冰箱保存的，不过像西红柿、土豆、黄瓜、地瓜、山鸟、洋葱等根茎、果实类蔬菜是不能放冰箱保存的，因为土豆、地瓜等蔬菜含有大量淀粉，低温会造成淀粉分解，影响口感，而且低温潮湿的环境会加快土豆的发芽速率。而黄瓜、山鸟、西红柿这些蔬菜放冰箱保存之后，拿出来冷热交替之后更容易发黏。大蒜、洋葱这些蔬菜气味太重，容易使冰箱里的食物串味，所以以上这些蔬菜不能放冰箱保存。热带水果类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升，现在很多家庭一次都会买好几种水果放在家里，未能及时吃完就会选择放进冰箱。但是像香蕉、芒果等热带水果不能放冰箱保存，因为低温会造成香蕉、芒果冻伤。而且如果香蕉和芒果没有完全熟透，放进冰箱就不会自然熟透了，无形当中造成了不必要的浪费。像香蕉、芒果这类热带水果直接放在茶几上常温保存就好了。香蕉根蒂部位用保鲜膜包好，就可以有效防止香蕉熟透的速率。芒果用纸包好也能够更好的保存。巧克力、蜂蜜甜食类。炎热天气，很多人都会把巧克力、蜂蜜、糖果、果脯类甜食放入冰箱保存，觉得这样就不容易变质。其实这种做法也是错误的。蜂蜜本身就是一种抗氧化能力非常强的食物，完全不用放在冰箱保存，只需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密封保存即可。放在冰箱反而因为结晶，食用起来更不方便。巧克力、糖果、果脯类食物放冰箱保存会发硬，而且会起白霜，特别印象影响口感。干货、烘焙类。再有，像一些干货类和烘焙类食物都是不需要放冰箱保存的。干货放冰箱保存，如果密封不得当，就容易受潮导致霉变。像饼干、麻花等烘焙食物放冰箱保存更是没有必要，会加大受潮变质的概率。另外，像蛋糕其实也没必要放冰箱保存，冰过的蛋糕质地发硬，口感变差。
当然了，像提拉米苏和雪糕蛋糕是一定要放冰箱保存的。干货类和多数烘焙类食物，只要注意密封防潮，就不容易变质，很好保存。使用冰箱的3大误区：你要懂饭菜，不要等凉了再放冰箱，易滋生细菌。日常生活中，多数人都会觉得热的饭菜放进冰箱耗电，而且容易损坏冰箱。其实只有耗电一说，损坏冰箱有点夸张了，所以都是等到饭菜凉了再放冰箱，这样在冷却的过程中容易滋生细菌。饭菜不烫手的时候就可以放进冰箱了，省电和身体健康，相信大家都懂得怎么选。肉类分批保存，不要重复解冻。相信大家平常肉类的食物应该都会买比较多吧，因为冷冻保存可以不用一直去买，省事。但是大家冷冻保存肉类的时候，都是直接一大块肉放进冷冻层，然后吃的时候拿出来解冻，切一块继续放进冰箱冷冻。肉类重复4次解冻冷冻，细菌会成倍增长，所以肉类我们应该要分批保存，切成小份保存，一次拿1份，这样就可以避免细菌翻倍滋生的情况。冰箱储藏层要分类，避免细菌交叉污染。关于冰箱的使用，我想很少人会认真细分每个储藏层的使用吧，这点是很有必要的。因为如果你把食物随意乱放在冰箱储藏层，那么就容易造成细菌滋生和交叉污染。正确的冰箱使用方式应该是每层固定放一类食物，比如保鲜是最顶层放熟食，中间放蔬菜，底层放水果。冷冻室第1层放冻肉、海鲜，第2层放速冻食品，细化区分好每层所放的食物，这样才能有效避免细菌交叉污染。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新闻频道，祝大家一天平安、开心，别忘了点关注，让我们可以看到更多的新闻报道。